嗨，大家好，我是阿生。现在我的日本的京都。那上一次啊，我们去奈良探寻了那一座女巫显灵的神社，感觉怎么样？那今天呢，我们同样要去探寻另外一座修建于深山当中的古老而废弃的神社。那这一座与众不同的小众神社啊，自古以来呢，便被称作为通往异世界入口的一个地方。那这究竟是怎样的一座神社呢？我们就一块儿去一探究竟。这里是一个小型的停车场，应该是某一个幼儿园的吧。而这一座神社啊，它就在这一个停车场的旁边。你看，从这里啊，可以清晰的看到大岩神社，而周围呢，被茂密的竹林啊所包围着。你感觉怎么样？这个入口看着好小。对，确实啊，它和以往我们看到的那种规模宏大的神社比较起来啊，的确没法相比。但是我依然觉得呢，古朴迷人吧，因为毕竟是修行之地，本就不应该过于浮夸。这和国内很多的寺庙比较起来呢，那些僧人啊，他们就显得不像是在修行呢，而是在工作吧。走，这里就进入神社的大门了。你看这个神社啊，它与我们熟知的那个伏见稻荷神社呢，其实离得不算特别远。也就只有几公里的距离吧，但它们有一个相同的特点，那就是坐落在这个山坡之上，所以走到某一些特定的地方的时候，这风景啊就会特别的漂亮。因为现在啊是这个夏季，所以你看周围的这些茂密的草丛中呢，一定会有不少的毒蛇啊，它们会关注着你的一举一动，所以一定要留心啊，观察周围的情况。在日本的都市传说里面啊，曾经就提到过这一座神社，因为有不少的人呢，他们认为呢，这里在古代的时候，也许是某一座城塞，又或者说是一些都城吧，所以就发生过许多的战争，以至于呢，有不少的亡灵，又或者说是冤魂吧，他们会聚集在这一个地方。是听说有些那种大胆的人晚上在这里来做探秘游戏，也是被吓到了。我也是听说过。是有不少人啊，经常会来到这个地方呢，去做那种探灵的一些活动吧。但是你看，我这周围现在全是一片片茂密的竹林，而且这里面没有人。在非常安静的环境下的话，稍微有一些风吹草动啊，这个竹子啊飘动起来的话，就会有很多东西会掉落下来。所以我也不知道那些奇怪的声音是不是这些竹林发出的呢？现在这是特别幽深的一条小道，那我们一块来体验一下。哇，你看前面这里啊，来了一只小动物。嘿，巴爹，这是一只什么动物？小狸猫吗？嘿嘿嘿嘿，直接就过来了。非常小啊，有没有什么吃的给它？只有糖哎。给它一个糖。嘿，巴爹，吃的还挺香的。你看这只小巴爹啊，一直跟着我，刚刚给它吃了一颗糖以后，现在甩都甩不掉。这只小动物啊，还一直跟在我的旁边。那我了解到的信息呢，是据说啊，在这一座山的顶上呢，有2块岩石吧，大概是叫大岩男神和小岩女神吧。据说他们呢有某一种神奇的力量吧。那在民间的传说当中啊，就说这个男神与女神呢，在某一天同时啊患上了一种无法治愈的疾病吧。结果他们呢
并没有放弃，而是尽心尽力的彼此护理疾病吧，最终战胜了病魔，因此而得名。那大家呢也把他们称作为疾病之神。所以过去不少人都会来到这里呢祈祷吧。不过再到后来由于森林里面发生了一场山火以后呢，导致整个神庙垮塌以后，它的建造的年代和历史呢全部都不详了，以至于再次让这一座神庙蒙上了一层神秘的面纱吧。哇，这小家伙还一直跟着我们的。你前面这里我好像看到红色的鸟居了。哇，好多的蜘蛛看来有一段时间没有人来这个神社了。你看，在那个标识上面写上了注意蛇，小心脚下哦。显然这个地方应该有蛮多的毒蛇的。这个鸟居就建在这个深山之间。这周围很黑，注意脚下哦。哇，好深的一个池塘，而且特别的浑浊。不知道里面有没有鱼。你看这水，这湖其实还是挺大的。粗大的松树。周围有很多的蚊子，非常的讨厌。这里写上了白鸡龙神大神，三浦宽章，昭和55年2月即日建。石鸟居。大岩神社，哇！越往里面走这光线是越来越黑了，有一点阴森的感觉我得把手电筒拿出来了。我想我已经找到这座神社了。连在我身旁这里有一座非常巨大的鸟居，而且是石雕的，看出来它的独特之处了吗？这座鸟居它的身上呢全部都是浮雕，而这个漂亮的浮雕应该就是那个著名的画家堂本印象呢他创作并雕刻的。你看，从这个外观来看周围有一些浮雕的纹理吧，最顶上能看到大岩大神、小岩大神，这应该就是男神与女神了吧？不过你有没有发现这些纹理图案看起来
与以往我们看到的神社不太一样呢？好像是另一种风格的作品。相比以前的鸟居呢，我觉得它看上去呢更为复杂，或者说是充满了一种视觉的变化吧。这也让这座神社显得更加带有那种艺术的色彩，就像以前我们去到埃及的时候看到的那种埃及壁画，又或者说是充满了那种东南亚的风情吧。这神社分为了左右2个部分，周围到处都是一些，应该是功德碑吧。大乘教，哇！你看这地上已经全部都特别的不好走了。有些石碑上面的字已经看不清楚了。里面供奉的一些空罐空瓶的，最上面那个应该就是男神与女神了吧？看不太清楚字了。中间不知道是什么，我进去看一下，你稍微等我一会儿。好像是一个小瀑布。这里面是空的。哇，一个水桶。哇，好大的蜘蛛啊！看来已经很长时间没有人来打理了。两边的神兽，这应该是后来修复过吧？上面的时间是昭和48年。这里面的蜡烛也都没了。供奉的神灵好像都没了。走，我们去上面看一下。这蚊子太多了。这里的蚊子非常的多。步道两边也供奉了一些神灵，日车大神、小岩大神，上面不知道通向什么地方突然给人一种比较庄严的感觉，但是周围的这些，你看，应该是围墙吧，都倒落了。哇哦，这里有很多的石碑啊！蜘蛛网我处理一下。你从这个地上开始全部都是这些石碑。金光大神、白岩大神、苍衣大神。这边还有三一大神、石春大神，全部都是一些神。走。
蔚山变才天，这里也不知道供奉的是谁啊，但周围全部都是蜘蛛网，蚊子特别的多。你看这里面都不知道供奉的是谁了。不过显然这个神社到这里啊就结束了，上面是一条很小的登山的一条步道吧。这神社周围蚊子太多了，那我们再上去看一下。那我们再上去看一下。小心蛇哦！白鸡大神、白龙大神，走。爬山啊，哎，真是特别的辛苦啊，哎，而且周围全部都是蚊子，啊，好像是神社的另一个部分。你看这里面刻上了高昌大神、全太夫大神，都是一些石碑上刻上的这些神灵吧。这应该是某人的一个陵墓吧。
白岩大神，也有很多石碑，白岩龙王。这是青蛙。这里开始分路了，大岩街道、大岩展望所。哎，那我们还有80米啊，应该就到上面的展望所了吧？走。周围有很多动物啊。走了10多分钟啊，现在总算是来到了这座山的山顶上面。你看，从这里啊，就可以眺望得到对面的大半个京都市了吧？那个地方还可以看到比较古老的福建桃山城，这风景真是蛮不错的。但是我个人啊，比较好奇的是，同样站在山顶，也同样眺望对面优美的这种风光，那为何像福建道和大社呢，却人来人往啊，有这么多的游客，而这个大岩神社上面却不见一个人呢？你看，从我们在底部啊一直走到上面，除了刚才能看到那个小动物以外，沿途见不到一个人。难道真的是像传说中的闹鬼吗？那你觉得呢？我觉得是这里蚊子太多了，那些人都被咬死了。蚊子太多了，被咬死了，这说法还蛮新颖的。不过确实，你看啊，我连这手环啊都戴上了防蚊驱蚊的，一点用都没有。整个手、脸上和脖子啊，能咬的地方全部都被咬肿了。所以我个人觉得呢，这个地方啊，有可能还是因为它的交通不太方便吧。你看，从我们刚才 GR 下车以后，一直走到这个地方啊，差不多用了20几分钟的时间吧。然后再加上当地对这个神社的开发呢，并不是特别的到位，所以导致了很少有人知道这一座神社吧。但是不难发现的是啊，这一路的风光啊，真是蛮不错的。我觉得有机会啊，还是可以来一次徒步之旅。但是千万不要夏天来，蚊子太多又热。对，最好是避开这个蚊虫比较多的季节，尽量是在春天啊，或者说是冬季来这样的一个徒步之旅，可能会更好一些，要不然啊，你这个沿途会非常的糟心。好吧，那这里啊，也就是这样了。那我是阿生，我是小思，这小思。那现在呢，我们在京都的大岩神社，那我们的旅行呢，又将继续。那我们下期再见。好，原路返回。
这是本店推荐的双份炸猪排咖喱盖饭，还有荞麦面。炸猪排咖喱饭，这里还有乌冬面。这猪排饭就是有好几块猪排吧，然后蘸上这个咖喱，闻上去还是蛮香的。乌冬面，有一片紫菜，还有一些拉面。